哇，蚯蚓了！现在不是去钓鱼，在钓鱼的路上。嗯，这路就走了。猴哥，你看一下这个蚯蚓这么肥，啊，肥嘟嘟的，这么肥的蚯蚓。不要了，就搞点小的。这，搞点小的。这个这个太肥了，这里关了鸭子地方。是吧？哎，这么大的可以。这个就刚刚好。是吧？好小这个，猴哥。关键鱼这个大的也有，小的也有。这么一丁点。两条。来，哎，这么大刚好，来，请求支援，请求支援。哦，陷下去了。猴哥，请求支援。猴哥，你一个人把它抬起来。还动。来，稍等。来，抬起来。哎，1、2、3。OK， 又陷下去了，猴哥。啊？我毛线我来，1、2、3。下去不能慢点，猴哥。现在到了步行进去。30个，就在那里。看一下今天钓得到不？我就想钓黄辣丁。黄辣丁是吧？可以，钓到1碗就可以了。黄辣丁。上次我倒是钓到了。猴哥，等我没钓到鱼，咱们顺一只鸡回家吧。哈，顺一只老母鸡回家。这都下蛋的鸡。拿到我鱼塘里面去加餐。打死去，刀会打死。过不去。昨天晚上下了1夜的雨。现在带了个桶子过来。好吧，等会钓不到，等会就顺一只鸡回家。上货了。上货了，黄辣丁。猴哥可以啊，黄辣丁。我就是喜欢黄辣丁，好吃。我也喜欢黄辣丁，我也喜欢吃。炖汤吃。漂亮。哎呀，看来这个小溪里面黄辣丁应该挺多的哈。猴哥加油！因为蚯蚓的目的就是来找它。争取今天钓个20-30条就可以了，2个人。还水啊，搞点水来呀。又一条啊！又一条，人家就有，就要下水黄水就有。气！这太高了，这个。第2条，看来晚上炖汤的有了。钓它这个几条回去炖汤晚上。跑了。我说怎么有呜的声音啊？无人机啊，上面猴哥看到没？看到了。拿近景，看见没？这以前我听到这声音特别熟悉，以前我们也有一台无人机。这是谁拍的？不知道，航拍。啊，无人机。大家看一下对面的风景多漂亮，人间仙境啊！上了一条猴哥。哇，开张了。开张了啊！黄辣丁，看来这个小溪里面啊，黄辣丁比较多啊。开张了，我终于开张了。这条黄辣丁吃的好深，吃的这么深，都快肚子里面去了，太痛苦了。爆你！来，拔着嘴拔来。把嘴弄开。别拔！不要拔嘴啊！哦哟，好疼！它会疼吧？你问他，我是不疼。猴哥这样戳啊，戳都戳死了。接着钓。我之前拉了几下，估计小鱼拉的有是。来，猴哥，我上了一条半斤的。半斤的，牛皮哄哄的。来，这么大。赶紧。今天状况可以你。呀，这一条大。对。你没有吃的好深吧？吃的好深，
我要弄死你！帮你做手术。大吧？大，这个是大，哇，漂亮！真正的黄了的，黄了黄黄的。哎，又上了一条黄辣丁，这条黄辣丁好小，不算大，这么小。这条就把它放了。哎，大家看一下。哎，哇，又上了一条猴哥。又上去了。嗯，那你这比我强多了。可以吧？来谢。哇，这一条比较大。这跟咱俩差不多的。嗯，有7条这么大的，估计可以搞一碗哈。这个1两多哎，啊这个1斤多哎。嘿，吃的不深吧？今天姐呢你？漂亮，嘿嘿嘿，啊，给大家看一下，漂亮。嘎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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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就钓了2条没动静了。我这第3条还是第4条了？第4条。可以。嗯，又一条，猴哥，我又一条哦。今天得冠军了你。嗯，难得啊，今天。哇，这个真的大，可以吧，猴哥？比我这个强多了。有1两，这一条真的有1两。技术杠杠的啊！没有运气好，今天运气好。哎呀，你还别说，今天我钓的这几条都比较大，啊，都不会小。是，哎呀，嘎嘎嘎嘎嘎嘎嘎，漂亮！哎呀，顺便杀一只鹅。杀鹅啊？怎么要杀鹅？杀！庆祝一下咱们今天钓鱼钓的最多的一次。收竿回家。大家看一下啊，可以啊，猴哥，几条蚯蚓换了1斤多这个黄辣丁，明天鱼塘加餐，至于1斤多。有，走 ，Let's go 回家。哦，好，回家了。